这里神的儿子指的是堕落的天使，而他们所剩下的混血物种叫做伪人 Nephilim， 意思是堕落者，也就是我们今天所看到的巨人。没错，问题就是出现在这些 Nephilim 身上。Hello， 欢迎收看 Coco Anna。 今天啊，我们会来为大家介绍一下巨人的传说。在自古以来啊，世界各地有很多关于半人半神、半人半兽还有巨人的故事，而这些传说并非是空穴来风、天马行空的想象哦。巨人族是否真的存在过呢？在各种史前的文明遗迹的发掘，让人们越来越相信地球上的确曾经生活过一群巨人族。不过要搞清楚这一个谜团的话，我们就要先来从历史当中看看相关的记载吧。在古希腊和罗马的传说当中呢，天国降雪落在大地女神盖亚的膝上，于是她便怀了孕，生下了巨人族。巨人族的身材高大，力大无穷，性情粗暴，更令人们望而生畏。另外还有历史上面最著名的巨人，旧约里面记载腓力斯族的巨人哥利亚，他能征善战，与以色列的士兵征战不休。有关他的故事啊，在当时广为流传，但哥利亚最后在耶路撒冷西南方 7.5 公里处的平原被杀，杀他的不是巨人战士，而是后来成为以色列国王的少年大卫。在距离这个著名的战场一公里处，有一个24米高的大土堆，一般人认为这个是哥利亚的长眠之处，不过由于没有人挖掘过，所以也无法确定。不过呢，原来啊，在中国里面也有这巨人的相关记载哦。在《史记·周本纪》，后稷的母亲姜源在野外曾经见过巨人的足迹，她因为见达了巨人的足迹而生了后稷。同样的内容呢，首先是见于《诗经·大雅·声名篇》，这个大概就是中国有关巨人的最早记载了。还有呢，在《国语·鲁语》里面也有记录了春秋时期有关巨人的文献。当时呢，吴国在攻打越国的时候，就曾经在地底下面挖出了一副巨大的人的骨架，整整装了一车。吴国的人谁也不知道这一副骨架的由来，于是呢，他们专门派了一个使臣跑去问孔子。当孔子仔细地观察巨骨之后，回答说：我听说大禹治水的时候，号令天下各个部落的首领到会稷开会，防风氏的首领特别的高大，但是他却迟到了。大禹大怒，下令把防风氏的首领处死。而这一具遗骨呢，就是防风氏首领的。不过当然了，孔子是不是瞎说呢，也无从知晓了。但是呢，在先进的考古发现当中呢，也有着不少关于巨人的出土例子。我们来看看当中的案例吧。在2008年，一名乔治亚当地的牧民在高加索山脉附近无意中发现了一个石头建成的墓穴，好奇心驱使他走进墓穴一探究竟。在墓穴里面，他看到了两个巨大的骸骨坐在一张大桌子的旁边。这个画面啊，吓得他赶紧跑出墓穴，并且向警方报案。后来呢，考古学家来到这个墓穴调查，发现这两个巨大的骸骨有着正常人类的骨骼形态，不过身高却是在 2.5 米到3米之间。在2012年3月，一个巨大的木乃伊手指残骸照片出现在网络上面，据称呢，这个手指有38厘米长，实在是在埃及发现的。尽管照片的真实性有待证实，但是后来有德国的媒体调查发现，这张照片的拍摄者是 Greg Grossprory。 在1988年的时候，他以300美元的价格从盗墓者手里得到了这一根巨型的手指作为个人的收藏，而 Greg Grossprory 还将手指拿去了进行光谱鉴定，证明了这个是真实人类的手指哦。在1964年，牧师 Carlos Fecker 在厄瓜多森林里面发现了一个巨型的头骨。后来呢，这个头骨被奥地利的考古学家 Klaus Donner 带回了奥地利国家博物馆收藏。在2002年，科学家对这个头骨进行了 DNA 检测，发现这个头骨距今有10000年，所匹配的人的身高大约是 7.6 米。1931年，来自辛辛那提的医生 F. Bruce Russell 宣称，他在加利福尼亚州的莫哈韦沙漠里面发现了几具巨型的人形骨架，这些骨架每个大约长 2.7 米。
后来，这些人的骨架被送到实验室进行 DNA 检测，发现到他们距今已经有八万年的历史了。1912年5月4日，威斯康星州德拉湖里面发现了18具巨型的人类骸骨。这些巨人骸骨平均身高有 2.7 米，他们一度被人认为可能是来自当地远古时期的一个巨人家庭。对于巨人遗骨的考古发掘，历来存在的争议，真假说法不一。按照目前的情况呢，没有绝对的真相，也不存在绝对的骗局，只能期待官方权威的揭秘说明。所以啊，我们也应该理性的看待。接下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在科学里面的证据还有发现吧。对于在科学上面的疑问，很多人类学家的答案都是肯定的。他们认为巨人种族包括直立猿人还有大型猿人，但是这两种生物都已经绝迹了。不过也有专家认为，有可能是在地球的某一个角落，巨人族仍然生存着。巴西有一位名叫奥兰多·维托里奥的科学家，在圭亚那高原原始森林当中探险的时候，发现了六群平均身高 2.5 米的巨人。维托里奥本来是打算接近他们，可是那些人向他扔石头，迫不得已，维托里奥只好放弃接近他们的企图，逃了出来。当然，持巨人种族已经灭绝这个观点的学者还是占大多数的。在爪哇、非洲东部还有南部、蒙古、中国南部还有印度等地，发现了直立猿人还有大型猿人的遗骨。进行这一项考察的人类学家不承认他们是人类，而只是认为他们是类人猿的一种，并非是人类的直系祖先。那么大型的巨人族到底是在什么时候绝迹的呢？对此今晚是没有确切的答案，但是有迹象表明在100万年前巨人族确实存在过。在1966年，印度生物学家在离德里116公里的地方发现了酷似人类骨骼的骨头，它的身长就竟然有4米，但它是肋骨就已经长达1米了。对这些骨头所做的科学鉴定证实，这个是在100万年前大型猿人的骨骼。看来似乎从100万年前至距近数千年前这一段时间里面，巨人族是一直的存在着的。还有就是19世纪末在马来半岛探险的一位学者，听说在半岛的福地有巨人族，于是便前往调查。结果呢，虽然他们并没有见到巨人族，但是他们发现了使用过的棍棒，这一根的棍棒啊，好几个人都拿不起来哦。从以上种种的数据，还有查考过好些资料发现，这些的巨人们呢，活动的范围很广，在东欧、北欧、东亚、中亚、北非，还有整个美洲的地区都有他们的记载还有痕迹。按科学解释，这么高大的身材需要一个适合的地球重力环境，而地球现在的重力环境形成已经有几千万年了。人类是在地球重力环境改变以后出现的生物。那么远古时期为什么会出现巨人族与人类并存的情况呢？目前比较公认的解释是一种自行界以外的力量所影响的。细心的观众朋友们可能会发现到，世界上几乎所有的神话在记载巨人的时候都会提到一个共同的细节，那就是由于各种的原因，在最后巨人是被神消灭的，而且几乎都是被雷电、洪水等等天灾所灭的。那么古人眼中的神到底是指到什么呢？这个啊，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旧约创世纪里面的记载。在创世纪的前六章是记载到神辛辛苦苦地创造了整个世界，可是来到第六章仅仅四句，神就要灭绝整个世界了。这四句到底是什么呢？这里面提到神的儿子看到人类长得很美丽，就任意地娶了人类的女子，生下了混血的物种。这里神的儿子指的是堕落的天使，而他们所生下的混血物种叫做伪人 Nephilim， 意思是堕落者，也就是我们今天所看到的巨人。没错，问题就是出现在这些 Nephilim 身上。因此呢，神觉得当时整个世界已经无药可救了，于是发动洪水来重启世界。科学家还有其他学者，比如一位叫做 Miguel Mendonca， 他们坚信是地球以外的生物将他们的 DNA 植入怀孕的地球女体里面，因此导致他们生下了变异的人类。由此看来，巨人真的很有可能在地球上存活过。不过呢，他们的来源还有历史看来并不像神话里面记载那么风光。好了，那么这一集的提问是，你们认为这个世界到底是否真的有巨人存在过呢？
觉得有的话选 A， 否则的话选 B。把你们想法在下面留言区告诉我们吧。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出去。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